已经4个多小时了，都还没有出结果。我现在都有点担心8点钟他能不能出结果了。刚刚拍完视频哈，马上这个购买机票的这个链接就出来了哈，是晚上的8点多的飞机，然后直达11点钟就到，3个小时车程。然后现在已经通过了，证明平台没有把我抛弃。好，然后这里到了一个出租车的一个吃饭的地方，我现在就跟着一起进去看一下，买点饭吃。你看这边是快餐的地方是吧？快餐。多少钱一份？15块钱一份。好，给我打一份。在这里吃。不是，这里没地方坐的话，我就拿到那个外面坐地板上吃嘛，是吧？有一席之地就可以，是吧？还有要求那么多，出门在外。就可以让你打完大蒜的。好，付了哈。好吧。哇，吃这么好。那我就不盖了。啊，不用盖了。不用盖了。不用盖了。那端过去一样。对。袋子在那里。你好。哎呦。有饭吃了啊！今天这是第1顿饭。好吃。心酸坎坷世事中常有缘人，缘分才遇上。饿了，吃什么都香。这是的士休息的地方，我4周都布满了的士，都是的士。楼楼已经坐上飞机了，到达的时间是8点，我到达的时间是11点。刚刚那个扫地的大姐把那个电话给了我，然后我打了过去，她说经典房要100块钱1间，包接送，然后我没有同意，因为我觉得人啊，出门在外，尤其是结了婚的人，能省1分钱则1分钱。可以在外面有地方坐的，就绝对不会去花钱在宾馆里面躺着等待时间。这就是我家人们你们常说的富2代。好了，家人们，不拍给你们看了哈，这吃相太难看了。这回总算吃饱了吧？饱了，重新焕发起了精神斗志。最可惜啊，就是我这一头秀发，没有在第一时间展示出来，惭愧，也是一个悲哀，资源浪费，只能这样了。到现在已经4个多小时了，都还没有出结果。我现在都有点担心8点钟他能不能出结果了。我都一直不敢走，机场就在那。哇，好漂亮！还有几分。家人们，出了，刚出，一点开出了，现在是1点58分，也就是在这里医院这边做的检测报告的话，就是从8点19分做到现在将近2点钟刚出的。
有几个小时啊？6个小时，6个小时，家人们记得哈，下次如果有急事要这个做这个的话，记得至少要准备6小时。我吐了。哦，我终于沉下的心，悬在空的心，终于落下来了。晚上就可以出发了，家人们啊，等着小马来哈。现在先开心一下，去一趟洗手间。看到了吗？我进来了，家人们，没让你们失望，辛苦这么1年，总算有着落了，有归属感了，对吧？也非常感谢所有的家人们的支持啊，能让小马来参加这一次西瓜 Play 活动现场啊，没有你们的支持，肯定靠小马一个人，那没用那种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谢谢家人们，小马真心的感谢。现在小马去做安检。我的充电宝被绝缘了，这功率太大了，被绝缘了，充电宝不能用。现在我要找个地方吃点东西，就吃这个吧，牛肉面、拉面。哇，真贵，30多，想都不敢想。哇，还是这个吧，还是这个。哇。真的是价格真的是高啊，吃一个粉30多，这是我想都不敢想的，豪横一把今天。哇，上来了，开动了。刚刚吃了面哈，吃得我一头汗，累到我了。就难怪嘛，我这个252号登机口，我咋这个数字越走越小？原来我走反了。看来我这个就属于那种土人进城。走吧，接着走。好了，就这了。可以转弯一下去，这走了，可以做这个吧？人生啊，都有几次像我这种乌龙事件啊，保证啊，过得是相当开心。所以啊，家人们啊，要这个像我这样子没见过世面的，要多出去见世面啊，省得跟我一样来早了。只有在这里等一下，我来看一看刚才发布的这个视频。到底有多少家人我在说我的好，说我的不好？这个飞机的翅膀老是一抖一抖，都会断了。下机了，拜拜。三亚凤凰国际机场已经到了，听说在出口处就会有人拿着西瓜平台的那个牌子指着啊，我也不知道，看一看吧。就看了一个小哥举着。哎，你好，您是那个老师吧？对。好的，好，给你打电话。好，您跟我来吧，我是这个接人员。哦，很辛苦啊。是不是就只有我一个人啊？应该还有一个，您不是最后一个，还有一个在。哦，好嘞，辛苦你了。哎，谢谢旅途辛苦。一天的旅途，从今天早上的4点折腾到现在的11点，落地了。见到西瓜视频的这些兄弟们啊，就感觉好像到了家一样，辛苦啊，好暖心的。稍微休息一下，好吧？好的，感谢理解。好的。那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先分享到这里啊，等一下就可以见到师傅了，还有兄弟们，拜拜。